幼稚课本第一本第11课圣诗。耶稣疼我，我知明，因为记载伫圣经。细汉囡仔虽软弱，耶稣为救有退缩。是耶稣疼我，是耶稣疼我，是耶稣疼我。有记载伫圣经。我真欢喜，因为耶稣疼我，伊的疼痛比深海搁较大。圣经中间论伊疼我无比，不论所起，伊用疼心扶持。